现在时间不多了，我们要尽快的拿到昭明剑。哥、啊，他真的是谢衣哥哥。应该说，他曾经是谢衣。他明明说过，生命是不可复制的。往后，世上只有夏一则，而你，再也不是我父皇。果然和我梦中所见一模一样。 乖乖把玉玺交出来，传旨让位。或许我还有用心，让你颐养天年。寻梦乃上古神术，一旦施法不慎，受术者可能永远也无法醒来。修习偃术是为守护一人一城。如果和流月城敌对下去，便要和初期一决生死。非要以身犯险，我这个做哥哥的必须陪你赴汤蹈火。 刀剑无眼，瞬息生死。你，我，夷泽，阮妹妹，我们四人在一起的每一天，都是我这一生中最珍贵的回忆。<laughs> 我等今天已经等了一百年了，可是我没想到会是这么一个结果。执子之手。 不分离。路长而崎，终究会有分别的一天。我这一世真真假假，死在这儿，当真是我最后的结局。但愿我们不会再落入不伤害他人就无法存活下去的机会你们下界人认定我沈夜是一个十恶不赦的恶人，可在流月城的人们眼里。 我就是他们的救世主，就算让我再选择一次，我依然会选择牺牲你们。无论结果如何，义无反顾，无怨无悔。吾便以天地为熔炉，吾身为烈火，助你历劫重生。我们此行只求同生，不求同死。你往下走的每一步，都是在拿你的性命在赌。我就拼命活下来，然后。 改变世界，给你看。